五十一年毕业开始接生。啊，拢总接生生偌济囡仔？到一数差不多得要七千。七千，啊，你都有家记录落来？有啊，我迄个顺序号码啊，接生证明啊，几号几号安尼。啊，较远半暝嘛爱去甲人说。对啊，好远哦。去到大桥尾溜咧，较散个哦，拢无厝房大，啊住伫个溪埔个寮啊。你嘛是去关心？第一胎呢，我记得很清楚，就是一个他第一胎，伫个草寮，啊，大个咧，天光拄好大个，个播音站咧讲我都听。社会上的一个重要议题，从早期的一个家庭计划到现在的一个少子化催生的部分，无时无刻都是在为我们的社会做贡献。